个是我们在跨年的一次合唱，那一次我们合唱的时候也是我们其实是很困难的时候，我们两个的感情，就是很多人就是都不相信我们两个是真的相爱在一起，不相爱干嘛要在一起，反正就是有很多很多的流言蜚语吧，然后突然间合唱的时候他就改歌词了。真的？对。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他是当场改的。因为那个歌词是和必要在一起让我爱上你，然后他突然改成我们要在一起让我爱上你，然后我就傻掉，然后就没就是就好多都没唱了，然后就眼泪啪啪啪啪啪的。没有人可以欺负你的。我们会在一起，让我爱着你。我的天哪。流言蜚语会保护你，我们会在一起，让我有勇气，让你牵着我的手一起回忆。我们要在一起，我觉得我们的老公都很了不起了，都很愿意为爱扩出去。所有就是愿意为爱付出一切的人都了不起。对，